刚上来的话，选个飞机，然后这是战斗机，它这个战地一的话是分战斗机和其他不是战斗机的。我们先刚上来爬高一点，先干掉对面战斗机。对面的小干干了。这人要飞哪儿去，大兄弟？你要去哪儿，大兄弟？你要去哪儿？啊！哎呦，还好，差点就飞出边界了。哦，这个刚才我的敌人嘞，他是宁可不让我杀了，他也要冲出那个什么，宁可自杀也不让我杀。小伙子不得了！哎呦，俩人撞到一起了。这一代飞机操纵性好吗？灵活倒挺灵活的，战斗机这种小战斗机肯定灵活，但是说句实在话，机动比较差。这个它是那种机动，它不像战地可以减速啊、加速啊这种。那种敌人在哪儿？我不知道敌人在哪儿。后面有个臭敌人。哎呦，出事！干嘛？没动力了。操！两个战斗机好屌，俩人撞一起都没事了，我操！这个太他妈鬼畜了，战斗机！我要死！我操，摔死了！天，我开降落伞了。啊，没关系，反正这个战斗机的话，打翅膀效果是最好的。因为你不打翅膀的话，它那个飞机那个肉啊，它飞机很肉的，你怎么打它也不死。还是主要瞄着翅膀打。你看这种混蛋，你看，哎，搞定，这就是好了吧？打翅膀能准一点，像打这种小战斗机啊。你也要打翅膀，因为一战飞机翅膀那个一漏啊就出事。还玩机动，看你玩，我把你翅膀打烂，你看你玩，烂，打烂之后这个飞机的机动马上就下来了，所以说这是为什么先打翅膀。去哪儿？咱们至于这么狗斗吗？这么狗斗，大家谁都没好处了。我操！是吧？我都觉得晕，别说你了，我都觉得晕。打到翅膀了，那天机动肯定非常惨。对啊，我也觉得我在玩 WT 啊，有点这感觉的啊。这家伙差不多了，要死，翅膀烂了，差点撞到那飞机上。
我突然觉得我飞机还是玩的挺好的，追人还是追的挺准的。哎呦我操，什么情况？哎呦呦呦呦！互撞啊，这打不过就撞。你们去那还要看飞机？你们去还要看飞机？飞机很萌的好吧？可以修的飞机。飞机上有人在打我。赶紧走，拉个机动。就考验智商的时候到了。可以自修的，所以说，战地的载具啊，像这飞机什么的，真的不用，以后再也不用下飞机修了，在飞机上搞一搞翅膀就好了。虽然说翅膀容易被打烂，但我飞远一点是吧？你只要不来打我，我就能反杀你。这人都是我的了，别跑了，跑不掉了，大兄，你完了吧？你冒烟了，傻了吧？他完了，搞定，至少把他干掉。我也不知道怎么修，就摁住 X 啊，你只要摁住 X 干，桌面上会有一个修理的一个小钳子的一个标志，那么你这时候就可以修。我操，有人在打我，拉个机动往回转一圈。我也要晕了，太他妈晕了！这边哪儿？哎，出事了！还好。有人在打我。多少人在打我？屁股后面有多少人啊？小飞机还在打我，还在打我！操你妹，还在打我！打不死我。We have lost objective butter. 不得了，小伙子有想法。还在我后面追我呢，我的天啊！哎呦，完了！哎呀，完了，最终还是惨败于下。We have lost objective Charlie. 这化解。 We are losing objective apples. 打这个坦克应该打头，打这个身体打不烂，打不烂，必须打头。装甲子弹打人，竟然一枪死不了。感谢雪雪的柴刀送的99个辣条，非常感谢。We have lost objective butter. 这打这个装甲车就非常好打头，伤害非常高，一下能打出40点血。每次冲刺多摁一下左键就会这样。试探敌人位置倒是的。哎哦，牛逼！屌，这玩意儿屌！厉害，这真可以爆点的这是。厉害，是有意思啊。还是你们不玩，玩的还不如你们不玩的多。 We have taken objective Charlie. 打不到，你看，打不到。我操！炸死他！在这儿。咦，真惨！除了惨，我还能说一句。We have taken objective apples. 我勒个操！有点水啊，这局。 We are losing objective Duff.
有点鼠标有点略快，还是慢点。不是那个毒气，我也不知道什么成分，但反正就是2战那个成分，具体什么东西我不知道。有144赫兹啊，我这是144赫兹，现在就是144赫兹。看能不能追到他，应该可以。提前一点。遇到过队友，队友把他杀了，好吧。看这样是不少人。真的，我觉得如果战地1这样地图把这个地图改迁到那边，就好很多。而且我特别喜欢老李这种枪，简直棒极了，老李。哎，妈呀！手晃了一下，我靠！我还没打到呢。哎，尴尬，手感不是很好。应该是靠眼力，这都是眼力。本身嘛，1战就是该这样，就是应该弄一张地图是这样玩的，我觉得。让大家感受一下这种感觉，1战的残忍度，就让你珍惜生命，不要从网上冲了。没有的。Aufpassen, Sturmfeuer! We have lost objective Duff. 操你妹！我视力5.2还是很不错的，虽然说这跟游戏没什么关系。对，太近了反而没那个什么伤害，这事实。爷爷说的，爷爷自己说太近了没那个伤害。我操！我一枪把他车打爆了，朋友们，看到没？一下杀了2个人，我靠！所以说我说打车啊，一定要打车盖子，他有要害的肯定，绝必有要害。我靠！6。We have taken objective butter. We have lost objective Freddy. 靠，玻璃竟然挡一发子弹，有意思啊！We have lost objective Edward. 这个轰炸机呢，因为它机动很慢，所以说打它很简单，就跟玩战雷打 B25 一样，就是它虽然说皮厚是吧，它就是典型的皮厚，但是它跟 B25 一样，行动是非常慢，而且没法做什么机动，搞不死你，慢慢打一波，不让吃。有一个跟我一起的狗做的飞机了。
快了！我被打翅膀了！天！小医生不会用啊，小医生。我在玩了已经，打不到他，放弃。飞机尾，找个角度看怎么打。跳来一个人， We have taken objective Duff. 这是测试，对 A 测，赢了 ，Victory。